到人阮的故乡，阮土的父老，做老有厝内剩一点哭面窗。心若酸，阮去便当，若可以厝，迄本针在啊，突然又坐阮步去啊，在地真高路，啊，拄一起无言声，啊，金目屎含水边，为着生活选阮厝。选阮记住啊点五照片，漂早3点就会去厝边，阮来愈买愈脚手破皮，哦，摇的阮甲目睭下有，这个生皮红写大过天，害阮心酸感觉吞拍来。迄年曾一回头走，行山路行到天雨，三风大淋甲不顾，山路因阮准山下。甲平山下从头来，厝边头话轮流讲，看着我长者拢有阮孤甘蔗一大担抱野厝。好写的拉脚手，欢喜讲阮真骨力，抓代志认真下变是第一名。阮无啥物大愿望，才旧厝房斗尾有人敲声，并无48日7月时，免搭通在山谷船头边，叫阮会去中原坐空阮，叫阮报告也是人人缘起。阮看下周变大事，踏出船头一条路，悬崖离开，心酸酸。流浪到跳舞，阮去天顶飞，阮的伫地面，我会守基地。流浪到跳舞，无歌嘛无鸟，天顶一声望地面青落花，青春潇洒灯，有啥好影响？阮去冲葡萄，雨袂中对要去飞，飞去飞过青云顶。有人飞过古界线，叫阮认真小记地。流浪到高温，无歌嘛无唱。流浪到痛，无歌嘛无唱。历史写伫天顶，阮青春写伫下。流浪到痛，无讲嘛无唱，天顶一声望地面青落花，青春潇洒灯。民国53年底，无论行出空军基地，心内沙伫公路边，心内想故乡可惜。毋过日子嘛会过，先伫桃园做做工，一天一天认真拼，做无心情。食鸡蛋，天经真气还在飞，声音用也过输顶。地面水站了过，擦甲面才敢出镜。故乡甲味是阮灭记，桃园南瓜是阮的命。